大树骑士就是劝退新手的、大树守卫杀我可能要五秒啊，是的，这个妹控杀我，全自动妹控杀我可能一秒都不要啊、确实我还在想这把露露会不会阴到人，结果他就被一队给挡了、正所谓常在河边走，哪有来了时机来了，而且还伴随着一波有点小翻，是的，一波火力挺猛，火力很猛，三个人集火直接把人秒掉，抢到最大的房子，这样来的话算站稳脚跟，佩克南在二楼得拖一下时间，十七亲人的时候小心提防对方外面的支援，这个楼攻楼是过来了，看悟空想不想救，悟空想救，玉来一个人，这落地机哦，天游战术啊，因为他们应该爆的是全部都在大房子里面，没想到实际上已经是拉出去了，是的，哦，直接提前枪开上来、这李构斯冲在脸上、他是直接跳上来的、是的，因为小鬼打近战来说的话他的反应比较快嘛，所以他冲第一个啊、也没说问题，小鬼没有想到现在打的对、哎，我看到 MCG 一辆车被龙给接住了、这个真的是飞到怀里去，是的 Super Do 同学直接给了一波补给，哇塞好爽，小杨小兄弟对不起我先给你跪了，这他是一个人在后面飞了个摩托，队友再去救，这个好像不是掉线啊，是的，哦呦 KRG、MCG 2 tap 掉了，但是 MCG 倒两个，顽鹏这波力挽狂澜来了，刚刚我们看到还有车，豪斯克打一个侧身啊，豪斯克没打过，坦克应该是没打血的吧，一撕就一直在开枪，尴尬，顽鹏的八倍 mini 啊，当然也不是他击倒的，有人帮他分担这个压力，这个时候还需要去帮队友在，哎，不服了吗？啊，怕被 K 啊、也是情有可原，这时候快 K 人家的，OK 没问题，后面，哎呀，哎呀，这个有时候就是。阴差阳错，他为了拿这两分，两个人都出了烟，懵了，我也懵了，怎么说呢，就人算不如天算吧，就从当时他们的位置来看，拿这个分还是理智的，虽然小鹏当时调转枪头这个准度还可以，但是来不及，对，赶紧扶人，女孩比这一波背身打的 RBS 是有点难受啊， RBS 这波攻势是肯定要停止了，九然后圈也是刷了，这个圈还有小三分之一以上、然后出来的时候被石溪看到也是一逼大直接给你解决掉了，移了、然后石溪来这个壕沟这里待一会儿，这个位置看看山上的位置，目前我们看到刚才这个打架的就是 MCG 和但是这个南部把路也太热闹了，你看这个五颜六色的彩虹桥，这个就是枢纽位置，为什么说就是以前 FTY 他打引帕拉出来他就喜欢卡这个位置的原因就在于此，是的，牛 IP 已经贴到近点了， RBS 这波靠火直接让 TNA 融化了、对于 RBS 来讲现在换成一个好选择，趁对方拉环啊，时间点他没有想到他走出来用脸接了这个雷，这个雷正好是在他脸上爆炸的，是的，然后这侧面的话有人补枪，我跟你说天霸马上就来了，天霸已经从后面开始拿分了，是的，哦，这里牛 happy 被 IBB 打了一个人，然后直接被补掉楠楠、天，这个机会背刺牛 happy， 这是一个天霸的好机会，本来天霸应该是被架在这个地方，崔西打明明，但明明这波的话没有掩体，哦，干脆利落，天霸一瞬间枪、牛 happy 减员两人的话，这个情报也是让天霸可以继续往前压，是的，而且这个时候屁股后面还没有第一时间会靠，很有可能为他人做嫁衣的，对，猴哥现在最这个位置最大的好处是他整个背身能来的方向全是有队友帮他看的，所以他现在一个人在这开心的玩，好开心啊，击倒了一个李名字幻神，这波不把你换了我就，哎呀他被猴哥发现了、这意外收获呀，天霸林叔这头你不要，林叔还在车上兜呢、他以为在打他吗，难道说林叔打了一个问号，他们两个队伍不停的在，哎，这雷就解决了，甚至还没有进房啊，周边说你给我个使劲的机会好吗，至少有波队，就是要我要杀你全队的那种。看到第一个加十位打一个，但他不知道下前部还有一个人，但是队友会帮他架。他相信队友，他知道的，他知道的，相信队友。哇，太顶了，兄弟！还被打残了一个，短龙被击倒了。短龙。因为这个确实是确实之前有短龙击倒长龙的镜头嘛，在周中赛的时候。一个形容词加了一个名词是吗？
的。哎呀，这个过年找不着北，不是一瞬间，是的，一瞬间还没有找到是从哪里打过来的。啊，十七又过来，飞起来了，飞在天上。十七现在已经有一个击倒了，然后 CDG 这里也是疯狂的在拿头。嗯 ，CDG 毕竟是大哥啊，是的，他拿起分来简直就是轻松惬意。唯一的就是少一个人。是的，少克斯。小克斯闻到了十七兽的爵位，没找着，没找着，人没找着，先补人。小克斯躲在旁边，哎呀，小克斯放了小北，捏一个雷逼一下位置，烧到了，烧鸡啊！小克斯，小克斯秒杀十七兽。这里小鬼补上了枪，你没发现就是大金这一波他两边的队伍都跟他有点关系？是的。小克斯秒杀十七兽，真全明星还得看我小克斯。嗯，王康是什么啊？牛马，王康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手。是的，不过现在我跟你说，牛马就是都是形容队伍比较好，因为又牛兄就是 New Happy，、马兄是天路。哦，你知道吧？为什么天路是马兄呢？因为他们那个 logo 那个对标看起来就是被朱方，只要枪不马就行。是的。小鬼这里也是，哎呀，这把好像四个淘汰了吧？我黄一鸣，飞天大射，远处还有人在秀，哇，来不及打药了，五七七打了一个背身。Pero 这把队友已经踩到了圈边的位置，其实是可以进的，但是 Lion KK 这边车不好撤离啊，哇，地贵贵，一枪头，是的，是的，就是出枪效率很高。妹控打这个飞满血一枪头真的是秒。南部一下放空了，因为本来天霸其实进圈的难度就比较小，他前面全是残边，然后 DDT 在这个左下角一直控着边的。北部也打完了，北部现在剩两个巨头，十七和 CDG。哎，补枪，拆枪，哦，漂亮！小北这波是救了队友一手。是的，我都以为小鬼要被那个雷给雷倒了，因为他血量有点低。刚才对王涛涛刚才只是想用这个雷逼一下小鬼的位置，然后直接把他秒了，但插一枪。这一波是赢在一个挺散的，站得挺散的。陈体操队形散开啊，崔七幺从背后出手。是的，崔七这个把 Monkey King 是救了林树一命的。哇，这雷差点儿，那血魔还是血厚。哎呀，这个位置被逼住了，就没有位置了呀。这么天霸在这个时候不出手吗？天霸是个完美的位置吗？天霸有两个人在看十七那个方向，然后只有一个人，只有堂弟弟在看这边。那也可以打，对不对？这是一个完美背身。小童今天像个杀神。又拿分了。天路说：“我该打。”哎呀，五七七一个雷把萨萨炸倒。天霸终于出手，时间稍微晚了一点。小左也过来分。这好像有机会能雷掉的。是的，已经五七七先雷了。过来抢头。Pero 能不能抢到一分？抢到一分好像。马云龙打倒一个，最后大家都没打满，谁都了不起。你要扔厕所里面呢、我觉得他是不是排外面那个人啊？有可能，因为里面的话好像有架枪。哦，扔进去了，把人逼出来了，他又进去了。哇，他好灵活。是的，武器机还是倒了，还是有人补枪，那个窗口有人架的。哦，这边碰到了小左，小左这里血量下了一半。哇，佩尔疯狂拿分啊，脸上天路的分佩尔都想要啊。哇，这一波天路被佩尔换惨了。这个血量，不过这个血量，小左这里万一吃到雷，直接被手雷炸倒。骄阳在这波还是稳住了。是马云龙那边出过枪的，也知道位置。DDT 已经被天霸给带走了。现在十七这会儿没事干啊，赶紧站位，想过去把人头先补了，然后匆匆的在跑位的过程当中，要跟马云龙做一个对抗。马云龙这边出枪，刚好打了一个过点，马云龙因为换了个位置，走了一步变成一打一了。Pero 这波拿分真是拿的不少，哇、一枪头，老马找石头，是的，我果然防一波零枪，哎呦，真效率真高，是的，我过马路，没人打我，没人打我，旋转跳跃，马玉龙就先把这种战地记者先带走，是，然后这样的话他可以选择马路两边直接拉开啊，这把十七的思路打得很清楚，四打四，首先，我觉得信息是不会错的。打一枪，打一枪，打一枪！哎呀，我倒了，给个艳福一下。是不是对面有个大残？因为我看堂弟弟掉血了。好，往上顶了。林叔一个雷，林哥在正面换一个。换了，但是自己又倒一个。旁边有个人，旁边有个他。一打三，一打三，又打一个，一打二。
李构泽残血，哇，恭喜天霸最后一把11个淘汰吃鸡。这波吃鸡在最后决赛圈做的就是让天霸这个马路啊过得太轻松了。